拎咗11次叱咤乐坛女歌手金奖嘅容祖儿，历年冇再拎女歌手奖。今年只得一首派台歌嘅祖儿，就凭住心知科学，拎咗至尊歌曲大奖，达成大满贯成就。佢仲喊得激动过拎女歌手奖添啊！未攞过嘛，咁同埋即系我会觉得同舒文攞到呢一个奖嗰个意义。又一齊攞的感覺又有一點雙重的意義啦，我跟他合作這麼多年，做了這麼多好歌，即對我來說那些心淡啊、習慣失戀其實是沒有攞過獎的嘛，從來沒有攞過。但是即如果在我們的在這個樂壇努力這麼多年，原來我們一起沒有試過共同攞一個獎，有點可惜。所以今日可以憑住心思波學攞呢個獎咧，我會覺得好圓滿咯。下年咧，其實我要朝住一啲我冇發展過嘅方向嘛。咁我下年開始咧，即今年咧開始咧就係唱作人啊，同埋曲詞編監啊。咁我第一個目標歌手咧就係指向古天樂，希望佢可以接受嘅呢一番嘅邀請。唔唱 live 唔緊要，我好歡迎佢做 studio 嘅歌手，錄音室歌手都 OK 噶。